起来，东庄上唱的那台戏儿啊，有几个唱的还真不错。头一天唱的三鬼戏，赵子龙大战长坂坡。第二天唱的七月七呢。天哪啊河南耶，那个小旦唱的好啊，外号就叫人人学啦。小丑出来惹人笑，惹的我十多黑土嗓子实在的大，十里路以外也听得着。看把戏儿，我饭馆进过，要上四两老酒喝。炒了一荤一个素啊，我又吃了五个那个大馍馍了。酒足饭饱，心高兴啊，赌博场里我就带几盒。头一回输了一吊五，二回输了三吊多，这一吊五三吊多，疼的我十多那个直跺脚。回家吧回家吧，惹的我一身汗，肚子饿的是难过，我紧紧咬